你看嘛，你不去减油的话，越来越恼火了。你要保护自己的身体。小奶奶，妈妈给你备猪草了，你过来好多了。走，奶奶的哦。哦，慢点好，身上要。站长，你咋来啦？哦，你哪跟奶奶过煮草啦？好不好跟奶奶吃分享很聊。不吃的，让你都感冒了，你别走。哦，要上那东西啊，好不了，分那个奶奶呀。就是，妈妈你过去要过完了不？没有过来好多还没有。我给你打火锅嘛。要的，来帮忙过嘛。要的。奶奶这底要哭的哈，我们给奶奶过煮草喂弄了，那回去看弄了哦。哎呀的，你看路过都来了，你看路过走就来了。你看嘛，你看你哥哥都在了，你看他的。就是路过走都是不能呀，走到好走到拐弯了，你看。人间一场烟火，你曾盛开过，可惜人在心窝，从此孤独活，像兰花一掉落。你要懂事啊，还来了，这就来了这面前了，过来可煮草啊。要来不？我们爸要来不？来了，俺孩子来了。啊，喊妈妈了，想妈妈了，嘎！哎呀，好妙！现在给妈妈干肠包，等你来屋头好不好？让粉丝阿姨想看你了，说老儿咋没来哟？你看我去看看弟弟，你飘飘去了。哦，哥哥，还是在会喊哥哥了。慢点好。后面有好吃。耶哈！你看弟弟飞你啊，弟弟飞不起你，快起来！快来！哎呀，你这个忙哦！哦，你要抱好弟弟，我抱好了好不好？哎呀，你这山下那哥哥抱好的嘛，不能他弟弟。哎呀，不能推哥哥哎，快起来，我们牵。哎，走，哎呀走慢点哈，要么哎就走。自己水，我们过多少？我们也不那么就好看嘛，人家那种天气，我个慢慢过。要看看那旁边这坡头来了，人家还可以。那个的这家这坡头来了还，那一身这个黢黑的。不管是的，我妈今天是穿了皂衣了的，跟那铺头水儿它空气都要的。我两个过得快点儿。这10大岁，年龄也没到，好辛苦嘛，过后头你想我过煮草。不管是的，妈妈你来屋头带涵涵都辛苦啊！我在屋头涵涵给干好活不修干些都要的。要的，我还说干好活了的。就是快起来哈，有宝宝，大微微的不要搞，幺妹，刚刚快起来，你往泥巴吃啊，吃不了哈，有宝宝快起来。妈妈你咋客气了？感冒了，你要去捡点药才得行嘿。没有个解药嘛，3天搞不赢，没有去解。或者我会给你捡起来嘛，你看嘛，你不去减油的话，越来越恼火了。你要保护好自己的身体，感冒些天气比天冷了，降温了。就是，要是过煮草下了，里头又去就去了，只排少了。我至少给你过回去，背回去了，我给你捡药回来。要的，我早上没有得空去捡嘛，你看我弄就没有去。我给你捡你回来。要的，你去嘛，不就好点了。